这也夹不出来呀、啊！喂，你好厉害呀、啊！天空不作美，我躺在床上睡，无聊的世界，因为我又添了一朵累赘。看搬家的蚂蚁，这属于南方孩子一个人的浪漫。现在已经五点钟了，两个已经睡着了。哇，这个雪已经冻好大了。虽然我知道外面很冷，但是我还想去外面看下雪。哇，我的天哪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雪。我上次见这么白茫茫的一片，我已经记不清是什么样了。但是哇，真的很开心，虽然就我一个人，但是我还是很开心。我的手已经冻僵了，赶紧回去。赶紧回去啦，冷死了。我不再迷茫，思念是唯一的信仰。满天的星光，有一颗是你的愿望。前方的路不再孤单漫长，天空下你我不再守望，轻声的唱，在我身旁。思念是